张总，嗯，今年我们会开发一些比较新的、特别的产品吗？肯定会的。今年有2个大的公司，第一是做五谷杂粮的，比如我们的鬼叔，它以五谷杂粮的玉米、小麦之类的东西，它是一个开发的趋势。今年我们的野调范围肯定是很多的，一是五谷杂粮之类的这个东西用的比较多，还有一个联用市场，这是一个肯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产品要去更新和一些开发的。那极其就是马上我们需要的就是黄尾，比如广东、广西、福建、海南的这些地方的头鳞，头鳞是一个很多人喜欢的一个鱼种，比如还有一个黄尾。那么我们的五谷杂粮开发可能要到就是6月份以后，但是现在目前要做的产品应该是主要是头鳞、黄尾、红尾、鲫鱼，因为鲫鱼我们用的东西已经很成熟了，比如我们的泡沫网和我们的蛋奶酱，基本上我们的一个明星套餐是很好的。今年的主要方向就是以大物、巨物，还有一个就是野钓和联用的一个大市场。其次就是我们大家所熟知的两广地区的罗非，